是谁的发，才能让梦停下？也许爱总会有时差，难辨真假。想抓住未。 幽暗的林中，我追寻着光。我又去调查了一下、啊，发现十一最近写歌遇见瓶颈了，经常听这个音匠的作品。从小号的评论上看啊，他对这个音匠啊，那是十分的欣赏，不对，是过分的欣赏。哎，要搞定一个、啊、音匠，没准还真是个突破口。 为什么相信命中注定、啊、这评论速度还真是过分关注。 命中注定。切，无聊。喂，赶紧把银匠给我签下来。 好，就这样。幽暗的林中，我追寻着光。是否那束光？ 就是我的命中注定，我将期待深藏心中。第一次我们相遇了，是偶然吧？第二次我们又相遇了，是必然吧？第三次若再相遇，那一定。 就是命中注定。这场雨淋湿谁的发，才能让梦停下？ 想抓住微光却逃不出这圈套谁在对我嘲笑这一秒我看现在雨越下越大你要不要进我家店逛逛 顺便躲躲雨。好，走。给我吧。